好久不见。Hello， 嗨嗨嗨。等等啊。OK， 我要看我的脸。看见你没降火了，什么意思？发火的火啊，还是很 hot 啊，还是什么？什么意思？我不明白。刘希后 ，Hello， 好久不见。嗨，瑶瑶，我看到你。我多久没有直播了哈？好像是3个礼拜了，是不是？还是有整个月？哎，我靠，我的头发不这样丑哎！今天要聊什么？我也不知道要聊什么吧。我很 happy 啊，今天。很 hot 啦，谢谢，谢谢。你的脸 OK， 没问题。哦，谢谢你。没有了，还是有一点肿，还没有好玩，还没有好玩。OK， 你们要聊什么？你们想要聊什么啊？Hello Clement 啊 ，Clement Lee， 如果我念错就不好意思啊。女生开心我也开心 ，OK， 大家开心就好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么心情这样好，因为我刚才我就跟我朋友去吃东西，然后我吃饱了嘞，我就很有精神，然后我就会心情很好咯。你的波难以忘记，别傻啦。哦，OK。千叶越来越疯，没有啦，绝对是角度问题来的。我对我胸部是没有做过什么嘞，绝对是角度问题，绝对是穿 push up bra 来的 ，OK。你的脸变去，我脸没有变呢，我脸还是很 normal 的 ，OK。Hello Terence 啊，应该是名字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很开心，然后呢，我就想分享，我收了很久的一支酒，然后我一直不舍得喝，我很想喝。我跟你讲，我头发还不这样显的，还以为电到男人，哇老哎，我妈想没有啊，我跟你讲，我上次有遇到一个很喜欢的，结果啊，我就口花花去聊他咯，聊下他跑掉了咯。他讲我给不到安全感然后他觉得我很花心，然后他跑掉，他不要理我，然后他 block 掉我了。哇老，我跟你讲，真的很闲。我难得可以遇到一个很喜欢的人吧，他嫌我没有给到安全感啦，讲我口花花啦，这个那个，喂，我称赞他帅不了吗？他这样子都要跑掉，哎呦，算了啦。那个酒不平均啊，没有事，因为我这边是好了的，然后剩下这边其实还在肿，真的是在肿，因为我没有去戒口，然后我就一直吃，我刚刚弄酒3天吧，我就走去吃咖喱鱼头啦，这个那个 ，after that 就这边发炎了，所以就肿到现在，所以就没有什么平均。如果等它好完了，真的是有一点点不平均哦，我会去弄回去，这个小事情来的，没有什么。你这个故事很假，我这个故事是真的。如果我要聊你呢，你会很爽的。把你过后你就when你很冷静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是真还是假的。他嘴巴这么花，他跟我一个讲，等下他一定跟别人讲了。这个女的不能啊，没有安全感，所以我就给人家甩了咯。对呀，你穿到那么，我穿到怎么样？我出去没有穿到这样的 ，OK， 我出去是穿到很
很 normal 的，真的是那种没有路的，很 normal 的短裤、球鞋、袜子拉到高高的那一种。看到你漂亮到没有朋友来天平 ，Hello， 好久不见。你不是口花，看你身材做你男友都没有安全感。我老诶，这样我身材好也是我的错，这样对我公平咩？我付出真心诶，我付出真心，然后你这样子对我，你觉得对我公平咩？我都还没有跟你有进一步的了解，然后你就已经，你口太花了，我不喜欢你，走掉了啊，几冤枉，你知道吗？等一下，我去拿那个酒啊，会不会觉得很爽？我刚刚去吃饱了，所以我很有力气跟你们讲话，很爽。你们等一下啊，好可怜是啦，不然你们以为人美美这样哦，虽然我不是很美啦，把人美美这样啊，就给不了人家安全感啊，人家跑掉啊，很难得我遇到一个我很喜欢呐。问题就是你一定很多人追咯，问题是我没有啦，没有要人家追就不要给人家希望啦，是不是？我在等待女人聊我，就不必再单身，不需要用飞机杯了。你不要在我面前提飞机杯，可不可以？等下我又要教你们怎样用飞机杯了，那个要等一下啦。等一下我去拿那个酒来跟你们分享一下，我喝了看一下有什么不一样，有什么特别，为什么那么贵，为什么拿过奖这样，你们等我一下，30秒，我去拿一个杯，拿一个冰先，然后我在你面前喝，等一下啊。Hello， 我来了，不知道什么杯 ，Hello， 酒杯啦，你以为什么杯？飞机杯在这边罢了，你们要看就是拿飞机杯在这边罢了，你们要看是不是？等下我来教你，我喝一点酒跟你们分享一下 ，OK？ 不知道不知道是什么，我收了很久了，这一支蛮贵的。我今天心情很好，我想开喝一下，分享一下这个是什么味道 ，OK？ 又喝酒，我在直播不做东西要做么？不喝酒要做么？我有酒，你有故事吗？哇，它的盖重哦，重，不错。你们会看到我很暗嘛？有没有？我修一下。OK 啊，没有很够力的味道啊，我觉得 OK 啊。我喝一口看一下什么味道。我是管理员，什么来的？你们讲什么？我放里面的，我怕它倒掉，我怕它掉下来，因为你都知道我讲话是很激动的啦。OK， 加 Cola 比较好喝 ，Neck Chain 好新咯。这样贵的酒你来加 Coke 啊？你会不会喝酒的？喝 Whisky 的是我的肉好喝啦。walao，你以为那种什么 Black Label 啊 Red Label 咩？我们喝酒不是讲喝醉的 ，OK？ 我们喝酒是喝它的味道，你还加 Coke 啊？不是盖完它的味道咯？这样你有什么意义嘞？你喝这么贵的酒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喝一下 ，Cheers。OK 啦，没有很，讲真的没有很 surprise 的味道哎，把它很顺呐，它真的是顺的哦，它真的是顺不了，把它没有很
好像喝下去还会跑出来的那种味道没有哦，就 normal 了，好像 Royal Salute， 我觉得 Royal Salute 比较好喝点。OK 啦，我不会的。哎呀，没有什么 surprise 嘞，有点失望。亏我还收了那么久，收了差不多1年了咯。别打喊哦，今天心情好就开来喝咯。Call my name please, Jimmy. Hello。你說廣東話直播比較好。我嘅廣東話其實真係我唔係好犀利講廣東話，但係我識聽。雖然我係廣東人，但係我係平時講慣嗰個華語。After that 我唔識點樣講啊！你要我講廣東話，我覺得我好似成個變咗成碌木咁。Well， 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廣東話，我哋講華語得冇？你哋都係識聽噶嘛，係咪？那肯定是假的，拿來給我喝好了。好心你，我在 Airport 買了假的。過分誘惑我沒得喝。跟廠家宣傳酒沒有啦，這沒有打廣告的啦，這樣出名了還要我打廣告咩？我這種 small potato 是不是？哦，難怪怪怪的，你看，現在有沒有美一點？剛才沒有燈呢 ，no wonder 啦。哎，等我一下子啊，我開亮點，這樣會不會比較亮？還是這樣？還是這樣？哦，這樣 OK，這樣 OK。OK， 我們繼續。講你潮州話，你潮州話我不會聽。美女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怎樣？你們有什麼話題要講啊？你有什麼東西要給我一下？我有點悶悶這樣，雖然我很開心啊吧，我很想講話啦，可是我家空空，一個人都沒有啦，沒有人陪我講話，然後我又有太多話想講，所以你們有什麼話題嘞 ？KL 人不會讀 V， 我會讀 V， 因為我不是 KL 人 ，OK。機場買的也會是假的，所以不要認真。Hello， 機場買怎麼可能會是假的嘞？他怎麼可能會為了賺到你那幾十塊、幾百塊，然後去買假的，弄到自己這樣身敗名裂嘞？是不可能的啦 ，OK。Johnny Walker Blue Label 來點 ，Blue Label 我也是有啊，不過我沒有喝，那個太康了，因為我買那個是 limited 的。講一個天大秘密給你知道，我還沒有搬。Alfred， 怎麼你還沒有搬呢？你不是講你10號搬咩？是不是還沒有搬完？還是你決定不要搬了？這樣很奇怪耶。直接變美耶，謝謝你。Lim Kibun， 嗨。有什麼話要講？我老閒呢，有點。你們要我講什麼？你們要不要我？你一個人住嗎？不是，我跟我弟弟一起住。Sometime我媽媽會過來我這邊跟我一起住。通常家是空空的啦，有3隻狗啦。So，如果我有男朋友，有人可以成功追到我，我就這樣搬過來跟我一起住啦，然後我養他。誰有興趣啊？快點過來！還有啊，我跟你講，我最近發覺啊，我對獅子座的人啊，真的是很鍾愛的哦。好像獅子座的人啊，不懂周末自己很犯賤，會喜歡衝過去的那種感覺。所以你是不是獅子座？是獅子座，快來撩我。你的酒窩很自然哦，謝謝你。我酒窩這邊 OK， 這邊還沒有好玩，等好玩了應該還是很 OK 的。哇，我跟你講，我有點暈暈的感覺耶。拿飛機杯當酒蓋，什麼東西？什麼？很好喝哎，雖然它沒有 surprise 的感覺，可是它很好喝，我覺得還不錯這個酒。真的 OK，很順啊，就是順的感覺啦。雖然它冇啲激情，可能那種老夫老妻的感覺一樣，沒有什麼激情 ，but OK 啦，你喝下去是很舒服的 ，OK 啦，可以值得買1000多塊。我去找你喝酒要嗎？好啊，你過來啦，你過來啦，你過來。天秤座可以跟我做很好朋友的，可以什麼都聊的。不要叫我的名字，你們當看過沒有看過我在這裡？東美好，我講了你的名字有沒有爽？等下我寫下來，等下不然的話，等下我們有什麼？等下 ，OK，然後我編起來先。
Wait 啊，并 comment。OK。从灰换了红，又不换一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弄酒窝多少钱？你可以回去。我上次有一个直播是讲我弄酒窝的，你可以直接联络那个女生，她的名字叫娜娜，我有 tag 她的，所以你可以直接去问她 ，OK？ 用飞机杯喝酒，我没有用飞机杯喝酒，我只是用飞机杯来打飞机，虽然我没有姑姑。怎么你们没有问题问我的？一直嗨罢了，然后没有东西讲这样。喂，讲笑话嘞，我很闷呢。这边1000多个人，难道没有一个人有问题要问我的咩？我朋友叫 Nashia， 你可以和他说 Happy Birthday 吗 ？Nashia Happy Birthday。闷呢，很闷呢，可以聊天嘛？陈志伟一炮多少钱？你的意思是讲一炮多少钱？是你来陪我，还是我陪你？如果你要我陪你，然后你打算要一炮多少钱 ？Sorry， 我只能跟你讲，我不是援交的，而且分分钟我是比你有钱的 ，OK？ 不好意思啊，陈高局，我是卖飞机杯罢了，可是不代表我是做援交的 ，OK？ 我有很多个洞给你屌的。你只需要给200块罢了不是一炮多少钱，那个可以给你干很多炮的，没有问题。能问什么我也不知道尽量问罢了。被打抢的话，可以用飞机杯丢他的头吗？可以，but 没有什么攻击力啦。我是觉得飞机杯是给你拿来打飞机，不是给你拿来保护自己。如果你要保护自己呢，你就去买一些 paper spray 什么来保护自己嘛。飞机杯这样轻的东西你的手可以拿来这样子摇100万下，怎么可能你丢他的头会穿呢？是不是？想也知道啦，对不对？What is the whiskey name? This one, what? Johnny Walker, King George， 好像是这个，你看看 ，OK， 好喝，真的是很顺，很 OK 的感觉。你说话我听到很好笑咯，还好啦，我可以更好笑的吧？你们快点来 get 我一下，还是快点来跟我傾偈。看你直播人数多过要前首相直播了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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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讲政治东西，因为我是政治冷感的。虽然我有投票啦，但我还是政治冷感的人，所以我不知道。看到你肚子饿了，嘿，为什么你看到我肚子饿？还是哪里饿？像你这样的女友就好了，每天待在家里。不会的，我跟你讲，刚刚吓跑一个男孩子吧，他讲我口花花，然后聊他跑掉，所以你讲。太会讲话的女生也是罪。等下刚才又有人讲身材好的女生也是错，所以你讲我不是单身哦，抵我单身啊，你知道吗？你应该去办粉丝见面会了，我没有粉丝的，我真的只是一个网卖家，卖飞机杯的罢了，说我不是网红，又何来有粉丝嘞？是不是？怎样使用飞机杯啊？你会不会打飞机啊？你会不会用手打飞机？会吗？不会，来，你跟我买了，我先说明书给你教你。我狗一直在嘎叫我，烦你啊！我的朋友买了飞机杯，可是不好意思用，怎么办？他嘞，其实我觉得你在讲骗话，应该是在讲你自己，而且你应该是还没有买的，你还没有买，可是你想买，你只是排泄不懂讲order。Actually 讲真。